天天动动脑，快乐学到老。小明花100元买了猫、鱼和小鸟玩具共100个。玩具猫的价格是10元，鱼的价格是3元，鸟的价格是0.5元。问：3种动物玩具各买了多少个？我们知道，猫和鱼以及小鸟玩具一共买了100个。猫的价格是10元，鱼的价格是3元，鸟的价格是0.5元。3种玩具一共花了100元。从第一个算式我们可以知道，鸟的数量就等于100减去猫的数量，再减去鱼的数量，然后将这个算式带入到下面的这个算式里边，将小鸟转换为100减去猫，再减去鱼，将这个等式整理，就是鱼等于20减去19/5个猫。现在从这个等式里边可以看出，为了保证鱼是一个整数，那么猫的数量就必然能被5整除。然后再看看上面的这个等式，因为买3种玩具一共花了100元，并且猫的价格是10元，所以买猫的数量必然小于10，并且大于等于1。再加上猫的数量能被5整除，那么猫的数量就等于5。现在将猫的数量带入到上面的这个等式里边，那么鱼的数量就等于1。最后将猫、鱼的数量带入到这个等式里边，小鸟的数量就等于100减去猫的数量，再减去鱼的数量，等于94。所以猫的数量是5，小鸟的数量是94，鱼的数量是1。